小伙表示自家的小猪睡觉时打呼噜声音特别大，于是他想到了一个好办法。就来这么高。房东推开门，第一眼就傻了。租给他的时候还是新的，里面都是整整齐齐的。今天过来看了一下，瞬间就懵逼了。你把你父母的那个电话号码发给我。这位小伙给大家表演一个无敌小旋风，结果没忍住。开始。看图猜成语，你知道是什么成语吗？出门的时候不要和黑丝走得太近，否则就会这样。这位女子问她爸爸她美不美，老爸看了都吓哭了。我要吐了。你要吐了？